苍蓝巨兽追上去了，它真的实现了赛前说的弯道超车。我就知道苍蓝一定会拿第一。Mark， 不一定，还有最后一圈呢。红米，你看，我已经追上去了。2个车手全力以赴，就看最后的冲刺了。到底将被花落谁家，没有人能断言。这就是竞技体育的魅力。怎么回事？啊！发生什么了？卡车比赛太普通了，我帮你们做个升级吧。又是8个大魔王在捣乱。我们从安全出口出去，向星星总部了解情况。啊！星星总部，8个大魔王又在搞什么破坏？8个大魔王正在入侵控制系统，企图毁掉卡车比赛。我们必须阻止他。星星总部，告诉我们该怎么做。你们将以卡车车手的身份进入系统，比8个大魔王的队伍先完成3圈比赛，就能获得星星能量，清除 bug。第3圈会有障碍出现在赛道上，当你们完成3次飞跃后，星星奖励就会出现。星星总部，我们要怎么进入系统？你们上方的摄像头连接在整个体育场的电路上，你们可以通过那里进入。好的，我们出发吧。开启星星之门。赛车手蜂蜜，赛车手呀呼！赛车手嘛，欢迎各位挑战者参加卡车竞技，你们需要完成3圈比赛，率先抵达终点的队伍获胜。每圈比赛结束，你们可以在维修车间内为自己的卡车改装和维修。本次比赛，你们的对手是河马船长和浩浩。哈哈，今天我一定会打败你们的，是不是，浩浩？太疼了！你别忘了，上次的赛车比赛是我们赢了。波米，这次会不一样哦。8个大魔王，河马船长，你要用尽一切手段阻止波米。您放心吧，我们一定会赢。不管他们要做什么，只要我们团结一致，一定没问题。比赛开始。太酷了！大家坐稳，要开始下坡冲刺了。太刺激了！哈哈，让你见识见识我大炮的威力！不免小心！哈哈哈！看你们还敢不敢追上来！我们必须想个办法。我想到了，马克，一会儿你试试激怒河马船长。好的。河马船长怎么样？我们要追上来喽！飞大招，飞大招！加油，老大！终点就在前面，让我们一口气拉开差距。现在进入改造时间，玩家可以在超级装配车间里对卡车进行改装和维修。太酷了！不过，我们应该怎么改装卡车呢？河马船长肯定会选一些扰乱我们比赛的道具，我们应该针对他们的改造来选装备。道具里有油桶。
河马船长很可能选了这个，那么我们只要装上防滑链。防滑链已装载完成。我们先走了。我们也快出发吧。尝尝这招。哇！怎么办？前面路上都是油。没关系，我们有防滑链。老大，他们没有中招。什么？我们就在前面的弯道超过河马船长，冲啊！成功了！现在是第2圈最后的直线冲刺了。浩浩，跟我换个位置，一定要打中他们的卡车。好的，老大。哎，老大，我的脸！你们逃不掉的。我们中弹了！现在进入改造时间。河马船长做得好，作为奖励，让我来升级一下你们的卡车。这次布米他们输定了。冠军肯定是我们的。检测到轮胎受损，完全修复需要时间，请等待。修复轮胎要那么久，我们还能追上河马船长他们吗？肯定还有机会，我们不会就这样放弃的。那当然。但是只剩下最后1圈了，我们该怎么追上去？既然bug大魔王给卡车安装了铁臂，那么河马船长很可能会用它破坏赛道。我们可以用喷射装置来保持平衡。好主意！还有更大的轮胎，能在崎岖的路面起到作用。安装完成，轮胎也已修复完毕。我们出发吧！好。啊，老大，他们过来了。他们赢不了。这样下去，我们追不上河马船长的。那应该是星星总部说的障碍。只要我们完成3次飞跃，星星奖励就会出现了。我们试试看。大家坐好。迅速前进。星星奖励出现了！星星奖励，让我胜利！河马船长，你怎么在这种情况下还能被布米追上？对不起，大王。还要我亲自动手？没关系，我们加大轮胎的同时，轮胎也变高了，不会有问题的。老大，怎么办？我们赢了！什么？不可能！星星能量清除吧！你们别得意，我会变得更强的。
幸好赶上了，太好了！这次肯定是苍蓝赢。我相信不论谁赢，这都会是一场精彩的比赛。